战的东西呢是挑战球员 Tony 老师。所以大家都应该知道什么是 Tony 吧？就是看小红书都懂 Tony 老师就是理发师的意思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就要挑战成为 Tony， 就是要做造型，然后吹头发、洗头发这些。我们现在先跟工作人员领取我们的任务卡。挑战成为 Tony 任务规则，工作人员会让我们随机抽选几种不同困难程度的发型让我们抽取。我们就根据抽签出来的结果自己做造型，时间会规定在一小时半内，包括吹头发和做造型哦，在指定时间内完成发型，并且经工作人员投票，还原度最高的 Tony 就会获胜。我觉得 Tracy 一定会 ，Tracy 跟 Nogi 他们两个最会做造型啊。可是我觉得我不能在那个时间完成的，因为我的不知道，我也不确定。头发，因为头发很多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去洗头吧。Let's go。选择我们的发型了。 OK， 我现在呢用这个我平时用的这个 Dreaming 发光护发精华膏是吹风机来吹头发。这个我也是在小红书刷到过的，是我就是因为刷到所以我才入手了。很多小红书博主推荐，是不是？是，然后又有测评啊，然后今天终于轮到我测评了。Yeah. 外观很漂亮，不觉得咩？而且真的就很有质感，就是它的重量也不是很重，就差不多一瓶水的那种重量，是，是不是？可能都不到哎、欸，是，它蛮轻的，真的，真的很轻，而且就像我头发这样长，根本不会累，又很轻，是。然后就有两种颜色，我手上拿的这一个呢是双语金，然后这一个是云锦白，我觉得两个都很美，两个都很好看，是不是？而且我觉得它很特别的是，它有这个精华单。是，这超特别。它这个精华单我给你们看，我装给你们看，它就是可以一边吹头发呢，一边护发，就是它拆下来是这样子的，它拆下来这样子，帮你们把这个头拆掉，然后直接吸上去就可以了，而且它是磁铁的，很有质感，然后你就可以边吹头发边护发。哇，很好哎。那我平时因为我很懒惰用头油的一个人哎，我也是，所以直接用这个嘛，就不用头油了，然后吹好头就很。很顺，很方便的，是很方便。我第一次看过这样的技术哎，所以这是它的精华，可以直接放在那个吹风头那边。嗯，对，厉害哦，是很厉害哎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开始我们的挑战吧 ，Let's go！ 哒哒，我已经吹好了。超快的，下到一分钟四十四秒哎、欸，很快耶，是真的超快了。哦，我也已经吹好了，我用的是一分钟五十五秒，很快。而且我跟你们讲，平时我没有用 conditioner， 我的头发会超级毛躁。我这个吹出来，它干都不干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，我一吹出来我就被吓到了。我也吹好了，我用时是两分钟四十八秒。很快耶，而且你们看我头发很滑耶，因为平时头发是很干燥的。然后我吹好了，我没有用很，我没有那个护发精，没有很，没有，我没有护发精，都是滑耶，但蓬松哎，蓬松哎，对，蓬松哎，对。OK， 我已经吹好头发啦，我用时大概是三分钟二十七秒。哎，我平时在家用我吹风筒都要差不多十分钟左右啦，所以我觉得它蛮快的，可以吹到头发。OK， 我也是吹好了，然后我的用时是三分钟五十五秒，然后我头发这么厚，然后我用时才用三分钟五十五秒，接近四分钟。我觉得这个吹风筒速度真的是很快，而且你看，吹完头发，哇！哒哒，我们现在已经吹好我们的头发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去跟工作人员抽取我们的发型，来这个吧。哦，这样它应该就是我的了，他们应该不会给答案的吧？然后这个是半扎高马尾，叮叮。然后还有我每次会卷的卷发，
希望可以成功啊。我看。哎，很适合你的头发哎。你好像有绑过类似的头发。嗯，对。哇，我是个白痴同款，特别麻花辫。从上面到下面呢、啊？对，很难。OK， 幸好没有抽到这个，因为我不会，我不会变。这个，我不会变。我是梦中情头韩系蛋卷发，那个头发哦，我想要睡很久了哎、啊。可是哦，我觉得很难。我觉得蛮适合你，我会 try 我的 best 哦。我这个应该是。Y2K， 你要 Y2K 风格了吧？它就是有两个蝴蝶结在这边，然后两条须须。我觉得对我来讲应该很难。哦。因为我很少扎头发，我不会扎发的。我现在去变个妆，肯定很好看的，很适合你。绝对是。希望我扎个辫子的，当然是比较酷一点的。我看到你们欧美风，是欧美，超欧美的。这个我拿到我一定不会绑啊。对我来讲应该可以吧。我们各自呢都已经抽取到了我们会绑的发型，然后我们现在先去换衣服，等一下再回来哟。计时开始。用这个我每次用的纸板夹来夹，然后用之前呢我就会先用这个发油，然后先在，因为我不要保护我的头发，我不想我的头发被那个烫伤什么之类的，所以就会先用一个发油先。为什么我看那个 video 里面做到这样简单啊？到我自己的时候啊，很难。我不知道是因为纸板夹的关系。我以为很像蜈蚣哎，更像哦，细细两条，蟑螂。哇，小学生那种。妹妹今年几岁？我好了。Yuki 完成发型之后，还剩下1小时零39秒。你太快了吧！耶，好漂亮。你是蟑螂。我好了。所以吹气边大用时24分钟。你过来，这是什么？我的工作是拉头发。谁怕蟑螂？我也超怕。小文怕吗？蟑螂，我怕蟑螂。不怕壁虎，我不怕壁虎，我不怕壁虎，不怕壁虎。怕蟑螂的都不怕壁虎，怕壁虎的都不怕蟑螂。你好了，将会用时36分钟。OK， 我好了。小文总共用时41分钟。OK， 我好了。莎拉总共用时43分钟。哇哦！我们五个呢的头发都已经完成了，我们现在工作人员在统计，然后看我们的头发还原度多少发型。然后为我们打分，看一下你们头发，你们今天很漂亮啊！需要这样子吗？摆了一个跟动作一样的。你很酷，你很帅，你啊，太酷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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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我们要来公布成绩，当然输的人就会有惩罚。今天被惩罚的人数总共只有2位。
就是我们两个。惩罚一样也是通过抽签来决定，所以我们先从第一名开始公布，总分是30分，第一名获得了29分。哇！巧文，不是我啦，巧文哎，觉得不是我，这两位。就是他们两个其中一个吧，因为是还原度很高了。嗯，我觉得我不是不说是你，没有，是因为你 Q 是头发还原是真的还原。第一名就是 Yuki。Oh my god！ 挑战第六终于有一次是一秒，第一次真的是。现在我们要来公布第二名。总分30分，他获得了26分。这一个人就是巧文。哦、我很不会绑头发嘞，我都说了吧，但是真的就是有丸子，很感动。那一定是我们两个，我们两个打两个。已经准备好了。第三名，这一个是最后一个不需要接受惩罚。你不用剪，你讲快点啦，我们主要是缺戏了。他的得分是22分。他跟第四名只差了1分，剪掉旁边的群群啊，来掉吧，无聊哎，你这超机车的啦，剪掉21分，你拿了17分，我谢谢你哦，我应该去染那个妆开始再过来哦。我们的惩罚将会是由小乐和剪掉接受惩罚，而惩罚将会是由工作人员抽签给你们。他们已经领取到了他们的惩罚，然后先来看一下你们自己的惩罚什么。先从简单开始，《孝本草纲目》六根惩罚。小乐的是学青蛙跳10次，不能原地跳。简单，让他们先马上去接受惩罚吧。嘿嘿，惩罚开始。觉得那个香香的。很累啊嘞，这个。哇哇哇哇，嚣张哦，我喜欢。惩罚开始，1、2、3，好可爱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头发已经要爆炸了，它就要变成那种青蛙，不是炸青蛙啊，炸青蛙变成那个田鸡。我们的挑战结束啦，然后呢，今天的赢家是 Yuki， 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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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肯定接受惩罚哦，已经 ready 好了的，已经 ready 惩罚了。今天终于，然后把我终于赢了，不是这样，而且你看我的头发这样子，哎呦，很柔顺，而且很香，因为我刚刚有用那个，那这个。精华丹，对，它吹出来就是很香，它吹出来的风就很香，而且它们的吹风筒颜值真是很高，这是双鱼精，它是云锦白，而且它吹的速度很快，它头发这样厚啊，它吹也可以来3分钟，大概4分钟就吹完了，我平时哦要用大概10多分钟，就15分钟才吹完了，可是它的那个风度真的很大，让我可以很快的把我头发吹干。那在吹风机呢，还有4档风温，第一个呢是。冷的那个温度，第二个是热的，而第三个是57度，第四个呢就是半热半冷，就是讲可能你在吹这头发的时候它是热的，它一下子就会变冷，就是会让你头发不会这么高温，就是不会这样热伤害到你的头发。而且你吹头发的时候很美香的，它有风味感，而且哦，我发现哦，它
他的声音也没有很吵啊。嗯、我最喜欢在晚上洗头，因为有时候就忙到晚上啊，然后才赶着去冲凉洗头。因为怕吵到别人。对，所以这个你在房间啊，自己就这样子用哦，就算别人睡着也不会影响到别人。所以 OK， 再来就是今天这个挑战，我没有想到我可以拿第二名，因为我其实是有还原的，你懂吗？是有还原的，是有还原，是有还原，只不过什么，人家是那种比较酷的甜酷妆，你根本就是甜甜的甜，没有没有，糖度太高了，是甜妹妆，发型是在，人家是甜酷，你是甜妹，这样子，而且对于我这个。真的完全不会编发的人来说，难度真的是超高了，所以我才说，哎呀，加一。这样啊，我们去旅行还要编纸的话，肯定是叫编辑，你可以帮我绑吗？啊，然后我还他那时候还跟我讲，你会绑编纸吗？要不要来我家帮我绑编纸？可是他现在可以绑到这样，我觉得哎，很不错哎，进步很大。我觉得我这头发其实蛮容易的，所以因为蛮是你平时会绑的造型，平时绑过这样子的头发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对我来讲也没有什么难度，然后我也很快完成。嗯，对我的话嘞，就是一个大难度啦。其实我觉得不知道是因为发质还是什么关系啊。还是因为我自己技术的关系，它就是出不来那个效果，所以我也不知道什么问题。你这样子卷的时候是很美的，对，所以可能是我觉得可能是某一个 step 出错，也可能是发色问题啊。对，好啦，我们今天这个挑战系列呢就到这里结束啦。如果你们还想看我们挑战什么的话呢，都可以留言让我们知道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 ，BC Kiss Kiss。一切的爱，哎，不是唱歌。不是，我以为我自己在自己家绑头发，笑到口水要流出来是吧？沉浸式体验 New York 补妆，牛皮，这么牛。